叫什么名字？我不是告诉过你了吗？你今天弹的那首曲子叫什么名字？很好听嘞。这是个不能说的秘密。它好可爱吧？我明明听见四手联弹，怎么会只有你一个人呢？这几天为什么没有上学？我去练琴啦。十五天收个苹果，你看你多久没来？Thank you.
冷咖啡离开了杯碟，我忍住的情绪在哭后夜。拼命想挽回的从前，在我脸上依旧清晰可见。我明明听见四首连弹，怎么会这样？明明听见四首连弹，是曾与你躲过雨的午夜。回忆的画面，在荡着秋千，梦开始不甜。你说吧，再见。方向会走更远，又何必去改变你错过的时间？你用你的指尖在追着我说再见，又来。